今天来到了新竹动物园，就是第一次来这边，但是今天天气不太好。对，然后来找新竹找朋友，顺便来看一下。有草泥马，虽然我不是很喜欢草泥马。现在它这边的规划的路线看起来还不错。是梅花鹿哎。哦，梅花鹿在上面。还有一些野鸭。那我们去点。这边看起来好像怎么没有动物的感觉？动物都去哪里了？动物都不见了，可能回休息室了吧。不过这边的盖的建筑物，我觉得还蛮漂亮的。终于看到动物了，是一群小羊，还有小动物黑肚绵羊。还有小老鼠，天竺鼠吧。啊，是浣熊哎。不理我。很扫兴的是，现在外面下雨，所以没有办法继续看，要先躲一下雨，然后再看看天气的情况，该怎么继续走吗？还是怎么样？对啊，真的是才刚进来就下雨，真是很讨厌。只能先来看一下礼品店。那这个墙壁很漂亮。有很多可爱的娃娃。还有扭蛋。这边有一排诡异的小孩，各种造型的小孩。真的下好大的雨，不知道该怎么办。突然太大了雨吧。没有雨伞，没有带雨伞。只能先避避雨。